表友们好，大家好，我是修把怪叔小陈。今天这个工作内容呢，第一支就是这一块啊，芝柏 GP3300。然后先给大家听一下啊，我表扣捏紧了，大家能不能听到啊？里面叮铃咣啷响啊。这只表的一个问题呢，首先是极点，第一，我现在没办法手动上链，把头是完全歪着的一个状态啊。表友呢是重摔了一下，那我们看一下表友说的一个情况啊。摔过之后呢，把头歪了，现在目前上发条是卡死的啊，因为它把头变形，所以不造成它二次的一个损伤了。我们先进入分解啊，看这个机芯内部到底什么情况。
大家好，白们好，我是修表快速小陈。我手上的这只呢，就是今天工作的GP芝柏这块芝柏的一个3300机芯呢，目前已经算是修复完成。整个表呢，就是有几个问题啊。首先，按表友呢，它是有一个就是那个衰落，所以说呢，导致它这个因为把头跟表壳呢都是18K，也就是750材质，那么这个把头呢非常的软，所以把头呢它是跟把管呢是清洁的一个状态，所以手动上面是属于这种非常卡的一个非常卡顿的这么一个手感。那么这个是其一，其二，机芯部分呢，其实这位表友呢运气是不错的啊，就是它这样子重摔之后呢，其实整个机芯当中零部件当中呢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些损坏，但是像指尖离合、传动比，包括像指尖离合比，它都是非常的大。极个别像这种跨轮，还有就是那个叫分轮，这两个轮的那个指尖离合，其实它的一个开度已经非常的大，而且指尖已经磨损矿量是比较大的，所以在下个保养周期当中呢，我建议这位表友啊，就是那个分轮跟跨轮是建议进行更换。另外，主机芯部分的那个擒纵叉、马仔的那个轴尖也是一样，就是那个磨损都是比较严重的。整个表呢，目前在调教完成之后，它没有再出现这种走两步就停的这么一个状态啊，就整个机芯的一个实际数据呢，也算是修复的不错。所以后期表友呢，好好正常使用吧啊。密封性能也是一样的，把头呢也没有进行这种太大的这种维修啊。因为金的材质呢偏软，所以也是通过一定的一个技术手段呢，目前把这个把头已经是完全给它掰正掰平。那么在真空试水当中，就是考虑真空试水当中呢，目前它的一个密封性能也是完全能够通过，所以后期在用表过程当中也不会存在说密封的一个问题。数据方面呢，也算调教完成之后呢，目前这个表基本上也是非常的稳定啊。就是在下个保养周期的时候，建议这位先生呢辅件进行更换。上下摇晃有明显的这种像东西脱落一样，这个呢就是它舵芯轴承的一个矿量，而且呢，大家可以发现啊，这只表它非常的薄，所以说留给自动舵的就是你看留给自动舵的这一个上下一个矿量其实是非常小的。目前听到这个声音呢，就是跟玻璃之间的一个敲击声。所以下个保养周期的时候呢，像发条，包括刚刚说的这几个辅件啊，就还有舵芯轴承，是强烈建议这位先生进行更换啊，就是。归根结底来说，还是手表不要延保，因为一类机芯在制表过程当中呢，就是彰显品牌的制表功力，所以你会发现很多零部件都是做的非常的精细小。精细小的零部件对于润滑油的需求也是更大啊，就是一旦在缺油情况下，立马就会造成零部件的一个干磨，甚至它的摆件也好，或者说是那个指尖离合也好等等，它的磨损矿量就是会有无限的一个放大，是这样。所以你干磨的机芯时间越长，后期这个机芯可修复性也就会越来越低，它的成功也就会越来越低，是这样子啊。所以定期保养对于一类机芯来说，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好吧？本期视频关于这块芝柏就到这里结束，感谢您的观看，有问题欢迎私信联系啊，谢谢大家，拜拜。